唉，一千年过去了，这世间的事情还是如此无趣，找不到一件有兴趣的事情。哎，这是什么游戏啊？哦，刺激战场。这个呢？王者荣耀是吧？哎，我玩玩。哎，给我玩一下。你愣着干嘛呀？游戏我玩了，你去听快穿呢。502集。阴气最重的时候已经过去，周围虽然依旧很黑暗，却仿佛比之前明亮了许多。在一处平坦的地上，大概有十来个人围坐在一起，他们互相紧挨着，彼此握着手，然后死死闭着眼睛。一只受伤的黑狗被他们围在中间，而圈外不知道谁用那黑狗的血滴了一圈，将所有人围了起来。李雅和众人坐在一起，嘴上不停地强调着，大家千万记住，无论听到什么都不要回头，特别是小黑狂吠的时候，无论谁叫咱们的名字都不要东张西望。虽然大家都很听他的话，但有一两个人已经濒临崩溃。我快饿死了，我们的食物早就吃完了，难道我们要一直待在这里哪里也不去吗？这次的影片女主演滴滴哭了起来，因为拍的是灵异恐怖片，她的脸上抹着厚厚的白粉，还画了浓黑的眼线。这三天过去，她脸上的妆已经花了，一块白一块黄的，再加上那一头长长的黑发，看起来跟女鬼一样吓人。李雅冷冷地道，但是我们也试过了，白天根本离不开这个林子，我们遇到鬼打墙了，说不定晚上我们就能找到出去的路了。那你就试试吧。你以为鬼打墙的目的是什么？不过是将人一直困到晚上，晚上阴气重，我们身上的阳火相应变弱，只要一回头就会被勾走魂。薛哥的事你难道忘了？几人想起李雅口中的薛哥，齐齐打了个寒颤。他们都听到了身后有人在叫薛哥的名字，薛哥便是不小心回了头，结果一瞬间就像是失了魂一样，他们拽都拽不住，眼睁睁看着他走出了包围圈，也不知道去了哪里。这些脏东西也不知在暗中盯了他们多久，竟然把他们所有人的名字都记下来了。还有之前走散的两个灯光师和他们的导演，整整三天了也不见踪影。他们心里很清楚，这几人恐怕凶多吉少了。大家不要慌，只要我们熬到天亮就没事了，外面一定会有人来救我们的。李雅笃定地道。突然间被众人围在中间的小黑朝外面吠了两声，众人心脏猛地吊起，全都屏住了呼吸。李雅！不远处突然传来一道清脆的女声，这声音跟之前听到的那种悠长仿若蛊惑般的声音不太一样，众人不敢放松警惕，就怕这次来的东西比前面几次的还要厉害。南巡又叫了好几声，对方还是没有应他。老祖，他们很谨慎呢，难怪这几天都没事。嗯，他们之中有懂这些的人。嗯，肯定是李雅，他好歹写了那么多灵异小说。南巡直接走到李雅身后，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还朝脖子吹了一口气，看到他脖子一缩，不禁哈哈大笑起来。这笑声瞬间让紧张的气氛缓和了下来。李雅听出这声儿了，这是沈小柔。李雅，是我呀，简叔说你失踪了好几天，所以我连夜赶过来找你了，是不是很感动？李雅虽然信了一些，但又害怕是那些邪祟使的什么障眼法。南巡知道他在想什么。放心吧，不是假的，我真的来找你了。我们之间谈论的事情，这些脏东西总不知道吧？上次你偷偷问我，能不能将我家老祖写进新闻里，我说坚决不可以。李雅一听这话，总算信了，立马掉头看他，哑声道：小柔。这几天他一直坚强得很，现在看到南巡，感觉身子一下被掏空了，非常累。没事啦，没事啦，那些邪祟已经被我和老祖收拾掉了。
众人知道来的是两个风水大师，全都欢呼了起来。南玄和老祖领着这群人下山，身后一个人小声地问道：大师，我们还有四个同事不见了。南玄顿了顿，低声道：抱歉，他们可能已经死了。身后众人先是沉默，然后有人小声哭泣起来：我以后再也不接这种片子了。那个三线女演员哭道。事实上，整个剧组的人原本都是不信邪的，不然谁敢来深山野岭里拍这种恐怖片呢？但这几天的经历已经让所有人受到了巨大的冲击。半路上，南巡遇到了失踪的沈光弼，他一身狼狈，脸上都是土灰。众人原地歇息，沈光弼将背包里的食物和水分给了大家。沈光弼说自己是被恶鬼施了障眼法，所以走岔了路。所以你遇到的是一只接近百年道行的吊死鬼？原来那老爷爷说的没错，这林子里面真的有百年以上的恶鬼。沈光弼白着脸道：我差一点就被那恶鬼吊死在树上了。你怎么不用老祖给的五雷符？沈光弼瞅了南巡一眼：舍不得用。你这孩子傻吧，五雷符再厉害，那也是身外之物，能比得上自己的小命重要？切！南巡真怀疑沈光弼回头就会把这五雷符给供起来。所有人都安全返回了村子，这事儿震惊了村里的所有人。他们没想到这些人能安然无恙地回来。众人在村子里歇息了一晚上，精神情况差点的一些，第二天一早便离开了。南巡和剧组少数几人留下来善后。南巡几个找了三四个村民一起进林子，将遇难之人的尸体抬了出来。除了剧组的那四具尸体，他们还在墓穴中找到了三具腐烂的尸体，看那模样已经死了至少两年，应该是这个村失踪的村民。哎呀，真是造孽呀，这好像是老赵家的儿子。有村民认出了其中一具尸体，有人赶紧报了警。毕竟涉及到死亡，还是有名有姓的人，肯定要留档备案。南巡不知道警察是怎么处理这些命案的，但肯定没有传播僵尸恶鬼这些匪夷所思的东西。四个不幸遇难的人最终由剧组负责巨额赔偿，因为剧组压了消息，并未在网上引起什么轰动，倒是那一处古墓的发现上了当地新闻头条，据说已经有国家考古专家过去接手了。老祖说那墓穴里尸王才是大头，其他恶鬼都是为尸王服务的，他们将失了魂的人引到墓穴中献给了尸王。至于为什么，或许是他们之间达成了什么协议，而南巡不知道的是，当日就在他们离开后不久，一对年轻男女赶到了那村子。女人23、24岁，容貌秀美，而那男人西装革履，气度不凡。小荣，看来有人早我们一步。秦荣皱眉看着那山头的林子。陆哥，我明明感觉到这个方向煞气冲天，可那墓穴里是一个尸王，尸王并不会有这么浓烈的煞气。深山豪门惊现千年干尸，妙龄女子深夜私会男子，一段跨越千年的人鬼虐恋，究竟是道德的沦丧，还是人性的扭曲？我们敬请期待快船下一集。